这节课的话，我们来看这个接单的接口啊。这个倒是简单，大家来看一下。这个地方，我们新产生一个订单的话，都是带接单和带结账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之前设计这个数据库的时候，对吧？就这两个字段嘛，对吧？就这两个字段，一个是接账的，我默认的话都是这个未结账，然后这个是接单的，默认的话都是未接单。所以在数据库里面的话呢，这两个默认值都是这个。只有当我们后端这个后台管理商家将它点了之后的话呢，它才要变成我们这个，我们说的这个已经结账、已经接单的这个字段，就变成这两个。那结账的话呢，如果点了之后的话就是 success，如果接单的话呢，如果点了之后就变成这个字段。所以说的话，我们现在要写一个接口，写个接口对它，给到它。当商家点待接单的时候的话呢，点了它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个字段，好，也就要把我们把这个字段，把这个字段，好，改成已接单。我们现在的话呢，默认的话就这个 MIS 开头的这个，对吧？你看，现在展示的是 MIS 开头。现在前端这一块的话呢，前端这块我们看前端这一块，好，在这个地方我做了一个判断，看一下是在哪个地方，在这个地方，好，在这个地方啊。好，如果说是 v-if，如果说这个值的话等于它的话呢，那它就是什么呢？好，就待接单的状态，好，就待接单，好，就待接单。然后的话呢，下面如果说是这个值是这个的话呢，它就是好待结账的状态，待结账的状态。啊，待结账的我们后面再讲，我们现在看待接单。那待接单的话呢，点了它之后的话呢，它要把当前这条数据的这个啊变成已接单，对吧？好，那现在我们写这个接口。好，来到后端吧，来到后端，然后来到这个地方，好，来到这个地方就是什么？啊，这个就是接单。啊，这个值同样是一个 get 请求，我们直接往上面复制一份下来吧。好，然后的话呢，同样接收一个 ID 值，肯定要接收的，对吧？这个 ID 值的话呢，就是要更改当前这条数据的，好，不然你改到其他的去啊。然后来到这个地方上面一样，我复制一份下来，来到这个地方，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就是真删改查的改了，对吧？上面我们这个是查，我们现在是查，现在我们要改，好，这个去的了，现在我们要来改改，还记得吗？我们用哪一个更新嘛？就更新一条数据，更新我们可以看一下更新，真删改查的更新就是更新，看到没有？它其实是 update，我们之前写过嘛，对吧？看到没有？它是根据某个 ID 值，然后做一个更新，更新的数据的话就在这个地方，将哪个值变成。好，你想要变成的一个值啊，然后我们跟这块是一样的，好 DOC，然后我们来，我根据这个 ID，那 DOC 查到它，好，将这个 ID 放进来之后的话呢，来到外面，那就是 update 啊，update 一，好，括号里面有一个 data 对吧？好，然后里面又是对象，然后我们要给哪个值呢？好，你可以来到这个地方看。好，这个是接单状态，我们要改它。好，将它改为哪一个呢？好，将它改为哪一个？改成我们设计那个已经接单，对吧？好，也就是这个，就这个已接单。好，然后我们将它改成它就 OK 了。好，但这个是这个字符串啊，我们要填成字符串。Sorry，什么用复制过来怎么着？去掉。好，这样才对。好，这样就行了。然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来调用我们的接口来，try count。好，进来的话呢，我们这个地方它是个更新了，对吧？更新我们之前已经讲过了。好，然后的话呢，我把这个地方复制一份过来。好，这个地方复制一份过来，然后放到这个地方来。然后这一块的话，我们不返回任何数据给它前端，我们就告知它已经更新成功，好，已经接单成功就 OK 了。好，然后这个地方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地方这个是查询，对吧？我们现在就不是查询了，好，不是查询，不是查询的话，我们是哪个更新？是不是这个？好，扔进来，把它变成这个。然后的话呢，数据库操作已经扔进来，好，已经来了。好，这样就行了。好，行了之后的话呢，我们现在要返回给到前端，对吧？然后成功的话，我们要返回给到前端。好，来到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是已接单，好，已接单，已接单。他说，哦，已，哎，写对了，已接单。好，已接单，快上菜吧。好，然后我们没有这个地方什么500了。好，这样就完了，完了，完了。好，现在我们保存一下。好，看他能不能将这个给它改掉，好，保存一下。好，其实这一块已接单的话呢，就我们现在看其实没有什么意义，对吧？没有什么意义。如果有小票打印机的话，我们可以接上来。当商家点这个已接单、待接单的时候，已经接单成功之后呢，那个小票打印机就打印出，把这菜单就
好吧，这些菜品就打印出来，在那个小片打印那个票子上，好，然后厨师拿到的话就可以做菜了，对吧？好，这个小片打印机的话呢，我一句后面给大家讲吧，这一块。啊，我们这一块其实我们现在没有任何意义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点待接单看一下，哎，服务器发生错误，404。哦，这个地方我没有改过来啊，这个接口，大家看，我刚才是把上面这个复制了过来，所以没有改掉，对吧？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接口叫什么名字。好，接单的，好，接单是这个啊，然后复制一下。好，把它换掉。好，如果我复制哪个地方呢，要换掉换掉，不然的话呢，要出现错误了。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啊。好，然后刷新一下，重新来。它现在处于一个请求的状态，没有得到结果。好，然后先待接单。好，看到没有？已接单，快上菜吧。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值给它改的，我们看一下。好看数据库里面看，现在还是这个，还是这个值，对吧？现在我刷新一下，它就变我那一个了。刷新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它已经变的了。好，变成我们刚才修改的那个值了。好，这样我们就对了，这样我们就变成这个值，这样我们就搞定了。好，这个接单我们就搞定了。好，搞定这个接单之后的话呢，那我们看一下前端啊，看一下前端这个地方是在哪个地方呢？好，在这个地方。那进来之后有，我其实我这个地方放了三个按钮，因为待接单，我待接单这个地方我点了之后的话，我是直接成功之后我直接把它隐藏掉。然后结账的话呢是出现一个待结账，还有一个已经结账的，所以它出现三个按钮，出现三个 button。它第一个的话呢，我们这个地方第一个好，第一个 button 的话呢，展示的就是接单的。然后我做了一个 if 判断，如果说是它是等于这个值的话，我就是什么？好，就待接单的状态。待接单的状态呢，我们就可以点击它了，对吧？好，点击它之后的话，我要拿到这个 ID 给它传下来，传下来来到这个地方，是不是？好，点击它有一个点击事件。然后呢，我将这个 ID 请求我们刚才写好这个接口传上去。好 ，ID 传上去，传上去的话呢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就可以收到它，对吧？收到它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来操作数据库仪器将它改掉。好，然后成功的话呢，好，成功之后的话呢，我直接就把它隐藏的了。好，在这一块我直接就把它隐藏掉。好，这一块，好，这一块，也不说什么隐藏了，我是找到当前数组的第几项，当前数组第几项，我们现在有一个数组对吧？那就是它数组第零项。好，我就直接找到数组第零项，然后呢是这个值，然后我将它改成它，好，改成它，好，也就改成我们数据库里面啊这个值。然后的话呢，它会重新做一个更新，这个就更新嘛，对吧？这个之前我在讲前端那块点餐那块，我们就给大家讲过了。好，这个用了很多种了，就改哪个数据里面的某个值、某个对象、某个值给它改的。改的时候，它就会重新去更新一遍，好，更新一遍的话呢，它来到这个地方，它会做一个，它又做了一个判断，好，判断，好，它发现了，好，它已经不等于它了，等于它的话呢，好，不等于它的话，它就不展示出来了，好，这个待接单它就不会再展示出来了，好，明白了吗？那接下来就是结账的状态。那结账的状态的话呢，这一块我们需要怎么办呢？结账的话呢，我们简单的话呢，就是说，好，把这个值，这个是现在是待结账的状态，我们把它改成 success， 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现在设计数据库的时候不是讲过吗？好，改成这个 success， 改成，诶，去哪里了？这一边吧。好，改成 success， 它是不是就是已经结账了？但是我们这个已经结账是要带上什么呢？后面我在课程第一节给大家演示过，结账成功之后，我们要发送一个订阅消息，对不对？发送一个订阅消息的。好，这一块是要发送一个订阅消息，好吧？那我们下节课就来看一看这个订阅消息应该怎么搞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文档，好吧？应该有的同学没有接触过这块，其实一点也不复杂，一点也不复杂。然后这个微信文档的话，它开通小程序端可以调用，然后的话呢，我们 Node.js 端服务器端也是可以调用它的，好吧？那这节课就到这个地方，咱们下节课来看订阅消息。